都说搞河南，对呀，叫我微信联系哈。联系这个啊。么样子搞么微信号给背。啊，这都是鸟啦，这你自己学啦。你用错的就整鸟了。鸟了，在哪？啊，继续哈。那我得再说口搞了嘛。啊，就如果自查呢，说自查过来，你在大班教你们开过呢。是可能你就到山东搿只帮你就没自查去搞。你电话都留这个嘞。那这我知道那个了。我们是老师。你到外地去搞了？啊。那去呢？这个还讲那个是自己整的。我那北上就搞成这个，真的都有的。我那本这个还是讲那个话，搞过多哈，反正搞定现在个。刚刚就那个，是那个的，我之前我就那个了，你讲啊，不懂很多，周总都说了，就说的很有这个。呀，很有车，我是没你车牌号，我只注意记，很有车。没有噻。我农民啊，现在啊，要外省的。农民外省的，江苏的。是山东的，山东的，山东第一啊，山东第一啊，山东第一那个，农民，多都城市啊，那个是啥个时代？这是找北京啊，这个是找啊，这个我感觉啦，难啊，搞。我都村了个的，只你好个的村，你就整门。详细地址，搞不？是啊。你的详细地址搞不？不知道。你只认都是了嘛？啊，这是不知道哈。临沂市。然后临沂山东省。这种搞老师教的。临沂市。北河这种东西搞只有可以被教的，但是搞万一教的搞可以被教的进去了，别的城市这才搞教的执行区一个是呢，河南轮子都被区里搞，还不可能。你是要。